同学好，我们开始上课了。我们今天学习讨论方剂学的第八章补益剂。首先我想问一下大家，是不是听说过很多关于补的话题呢？比如什么季节怎么进补，什么年龄如何进补，还有什么特殊时期如何进补。为什么总谈论这个问题呢？因为人们经济条件好了，补品保健品走进了我们的生活，成了人们生活的一部分，进补随之也就成了一个热门的话题。补药有很多呀，像我们常见的人参、阿胶、枸杞，还有一些食品，就像海参、大枣、山药也算是补药呀，一食一药嘛。我要问你们，这些东西你们怎么吃呀？你会说吃就吃吧，难道还有什么说讲吗？那我告诉你，道理可深奥了。补品吃好了对身体有益，可以治病，吃不好它会害人的。临床上吃固元膏吃得口干咽燥，一嘴泡的不少呀。当下呢，补品很多的，五花八门。我们买补品的时候没有标明适应症，也没有禁忌症，所有的服用指导都是道听途说的。补药的服用处于一种无序状态，这种情况是令人担忧的，特别需要我们给予专业性的理论指导。下面我从中医专业的角度论述一下补益剂。首先我想谈一谈什么叫补益剂。方剂学上是这样定义的，凡以补益药物为主组成，具有补益人体气血阴阳等作用，治疗各种虚症的方剂统称为补益剂，属于八法中的补法范畴。这有点专业了，直接点，补益剂治疗什么病症呢？补益剂的适应症是虚症，叫做五脏虚损。可以说应用补益剂的前提是你必须是虚症，也就是说无虚不补，这点很重要。我们怎么补呢？第一个，缺什么补什么。比如我们的身体气血阴阳虚了，我们分别按基础物质的不足给予补气、补血、补阴、补阳，这个就叫做缺什么补什么。我们的教材就是这样把补法分成了六节，这六节是补气、补血、补阴、补阳，气血双补，阴阳双补。我们各选一些具有代表性的方剂作为范例来学习。第二个，哪里虚补哪里。我们也有一脏腑系统来补益的理论，某一脏腑虚弱了，我们针对虚弱的脏腑分别给予补心、补肺、补肝、补脾、补肾的治疗，这叫做哪里虚补哪里，也就是什么虚哪里虚，以确定补什么补哪里，使治疗有针对性，这样才会有较好的疗效，没有什么一药而通补的。但是补法有一个共性，就是无论补什么的时候，一个东西是必补的，就是脾胃。脾胃是人体气血阴阳的生化之源，脾胃强健，物质基础才能生生不息，补脾胃就是恢复人体的生产自救能力。但是吃补药的时候，往往脾胃还会出现一些不好的反应，就像呀，我喜欢吃荔枝，好甜呀，吃了好多，结果是接下来几天胃都是满满的，不想吃饭了，这就是脾胃功能较差，太甜的东西逆制了。补药同理啊，所以补的时候要照顾脾胃，不能断了自己的后路。那我们在用补药的时候
可以适当加入理气行脾药物，做到不二不治。但不是所有的人都有逆治爱味，吃麻麻香的人恐怕问题就不大。还有一个问题是要注意的，就是煎服方法，就是如何加工。补益药要慢慢的煮，就像煲汤一般，煮出它的厚味，成分才能煎出，才能保证有效。服药时间呢比较灵活，尽量在胃里没有食物时吃，空服也行，饭前也罢，这样药物不受饮食干扰，会充分的吸收，同时也是防止药物干扰进食。如果是积症不受此限，我们不能因为他胃里有食物等到他气脱而亡呀。急症是速速的，需要注意的就是这几个问题。同学们能把这些知识点掌握了，补益剂应用的临床疗效就一定能够提高的。今天补益剂的概述学习就到这里了，再见。